大风天啊，冷啊，出不去啊，带你们去看看我家的菜园子。走，本来的杨戬改了啊，然后杨各自也改了，现在变成这里面洋洋的啊。前段时间那一只生了2只小的啊，咩咩，带你们去看看别的啊。这个鸡鸭鹅什么的，你们都见过啊。然后这是蜜蜂蜂箱，上回抓回来的，旁边还有一窝。这一窝比较小，就上回抓了一点点回来，不成功，就那一点点。然后这是菜地啊，想吃什么菜自己再种一点，萝卜、包菜，那个葱、姜、蒜、扁豆什么的都有啊，纯天然的。现在带你们看看鸽子啊，看看鸽子，嘿，刚揍我，上面有的，这下面有的，啊，不多，下面也有啊，后面那边也有啊，这边还有一间新轮的啊，这棵是龙眼树，然后鸽子粪什么的，给它浇肥，2000起枚啊。这是普通的信鸽，然后跟杂七杂八的啊。我现在带你去看元宝，一只2斤多的那种啊。现在带你们过来看元宝啊，一只顶新鹅2、3只的那种。哦，大不大？哇，壮不壮？我这只可能有2斤半吧。哇，小蛋，哦，漂亮啊！尾巴翘翘的。还有吗？哟，2只小的啊！哦，看见没有？这一只1斤6到1斤8吧。还有一只在里面。这个放出去都不会飞呀，因为太笨重了。目前我家只剩这些东西了啊！很多人问我，刚开始弄这个年怎么过？我说凑合的过，然后他们说还行，太不了解我了。我连这个星期怎么过了我都不知道，还今年这个年怎么过啊？只能霍霍我家这些东西了啊！大风天出不去，今天水了一期啊，感谢大家的理解。明天出去看看啊。